比一下地铁 JR 到买东西畅行无阻，好用程度堪比悠游卡。这张到日本旅游必备的交通神卡西瓜卡，受到晶片短缺影响，7月底停售部分实体卡，8月2号全面停售，只有青森等特定区域定期票和特定族群不受影响。这张实体的西瓜卡现在已经是正式的走入历史，未来如果想要使用，除了有观光客限定28天的卡片之外，就只能用电子支付或者是 App。但实际问到在日本的台湾人，却说影响并不大。很少用实体卡，大家都用手机的，用手机的话方便蛮多的，因为还可以用 Apple Watch。手机刷一下更方便，但想拿实体卡，也有光客限定的 Welcome Sweet 卡，但只能在羽田、成田等地方购买。甚至现在也传出 iPhone 绑定西瓜卡成了诈骗集团的洗钱工具。其实西瓜卡它本身是不记名的，所以你一个人呢可以绑无上限的卡片在你的账户里面。那西瓜卡一张卡片的储值上限是2万日元，所以如果诈骗集团有心的话呢，他就分个10张。就储值20万日元了。诈骗网页让被害人输入卡号、OTP 密码，诈骗集团绑定 Apple Pay 等国际支付，利用储值来洗钱。国内多家银行都向日本反映，但 Sui 卡表示，因为未记名，没办法判断是否为诈骗集团。而全台受害人预计破万人。银行不认列的几率很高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你在当初绑定这张卡片进去 Apple Pay 的时候，你已经提供你的交易验证码给银行。代表你跟银行讲说，对，这是我的交易，请你允许这样子。所以在这之后，所有的交易呢，银行都会认定就是你的交易。再加上每笔3000元以下根本不会收到银行简讯通知，不止很难发现，同样漏洞也可能发生在日本的 iCo 卡上。要避免辛苦钱不翼而飞，卡号、OTP 密码别乱给才是根本方法。880王明贤台北曾报道。锁定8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